地中海饮食它毕竟是一个比较健康的饮食方式，它不会过度强调某一种食材要你大量摄取，但是不要只有单一摄取量。任何食物它都有它的问题，也有它的好处和不好的地方，挑选食物的时候均衡饮食还是最重要的。会有慢性发炎，大概就是比较不平衡的体质，比较热性的体质。热性一般我们的直接联想到就是发炎的问题，可能 maybe 是急性发炎。好，然后再来就是虚性体质，比如说你常常会觉得好累哦，怎么睡都睡不饱。好，那这样当你身体觉得累的时候，就已经在发炎了。对，然后再来呢，就是属于比较寒性的体质 ，maybe 有些人他会跟你说，很明显是我天气一变冷我就拉肚子。或者是说、哦、我今天只要吃到西瓜或是瓜类水果多一点，我晚上就会一直尿尿，那种是比较属于寒性体质。好，然后再来就是一个比较我们讲说是代谢病理产物堆积，像痰饮啊、水湿，湿大家比较容易有听到，还有一些像是淤血值，淤血就像我刚刚提到说胆固醇比较高，这里在中医来讲也是一个比较属于淤症的体质。嗯，好，那都是淤症体质也好，或是水湿也好，或痰饮，都是在于你的循环问题，没有办法把这些代谢产物排除。比如像痛风在中医来讲，它算是一个痰饮堆积，啊，它就是痛风代谢产物排不掉，尿酸排不掉，久了之后变成一个痛风石。那其实，在处理上，中医其实很简单，我们把它该排的排掉，该清的清掉，它的痛风问题自然解除。所以还是回到代谢产物的堆积。那这些东西慢性累积，它其实就是造成一个发炎的问题，就是慢性存在身体里头的一个发炎物质。其实我想女孩子比较有感哦，像有些女孩子她会当她累的时候，她就会反复的阴道发炎。那阴道发炎有的时候他们去做一个西医的治疗，医生会说霉菌感染啊，或者是阴道滴虫啊，那你哪来这些东西？其实还是回到我们肠道，我们身体的菌的不平衡，当你累的时候，你的好菌的数量减少，你的优势菌虫可能就换成坏菌。那坏菌多了自然就造成防御能力不好嘛，那霉菌就容易感染到。其实这种东西无时无刻不存在我们生活周遭。好，那你只要很明显发现你累的时候好像特别容易长湿疹，特别容易口腔溃疡，或者是说没睡好我的鼻子过敏就特别严重，这些都是一个慢性发炎的征兆。在这本书当中哦，其实我们有提到一个海洋体质。为什么讲到海洋这件事情哦？其实大家现在的饮食模式非常多，像有些人倡导生酮饮食啊，或者是减糖饮食等等等。但是话说回来，在台湾这个地方，其实食物摄取来源非常丰富，也是我们很幸福的一件事情。我们可以摄取到很多元的食材。那其实我比较推荐的，就还是所谓的地中海饮食。为什么海洋跟地中海饮食是相关？因为地中海饮食它毕竟是一个比较健康的饮食方式，它不会过度强调某一种食材要你大量摄取。比如说用的油脂，其实我们也会建议说用比较好的油脂。那台湾现在因为大家的健康意识抬头，所以在油脂的选择上也比较有一些尝试，比如像比较好的橄榄油，那哪些油脂可以耐高温，哪些油脂可以抗发炎，其实我相信大家也都很清楚了就是说我们不要用到一些高温就容易裂解酸败的油脂。好，那有些油可能是煮完之后再淋上去凉拌的，那这些东西都可以让我们的胆固醇降低，让我们的好的胆固醇增加，坏的胆固醇减少，这也是一个间接减少慢性发炎的机会。因为毕竟民以食为天，吃进来的东西还是比较多。那蔬菜水果还是一个比较好的抗发炎的一个食材，因为我们知道水果有维他命 C， 好，那蔬菜有一些类黄酮的这些成分，它都是可以抗发炎的。那自然界中还是有很多可以抗发炎的食材嘛，比如像辛香料、洋葱啊、大蒜，这个味道比较重的辛香料，或者像是一些坚果类好的油脂。那在肉类的摄取，其实肉类不要太多，正常来讲大概比例上我们抓一个适当量就好。那有些因为有些人他的体力消耗活动可能比较多，他需要比较高的蛋白质，那就是因他每个人的状况不同而做调整哈，或者是一些比较好的一些比较健康的白肉。那红肉也可以摄取，但是量稍微少一点。但是如果今天你是一个成长期的孩童，那红肉摄取量可能就要比较多一点。那年长者可能红肉摄取量稍微相对少一点，但是不要只有单一摄取量，就不要只有选一种。
因为我们刚说到任何食物它都有它的问题，也有它的好处和不好的地方。那也许我们在挑选食物的时候还是以均衡，我们身体才能够负担掉所有的，就是消耗掉所有的营养，也可以把一些不好的东西排除掉。就是均衡饮食还是最重要的啦。那在这里呢，我跟大家推荐到那个过敏性鼻炎的一个饮食，我们用到的是黄芪白术排骨养生粥。那为什么用到黄芪呢？因为鼻子过敏，其实大家想到的就是我们中医的概念，就是它肺脾气虚。那气虚的情况下，就是补气嘛，会用到黄芪。那脾虚呢，要健脾胃，所以用到白术。好，所以黄芪白术这是很常见，很到处都可以找得到的药材。那跟排骨在一起，那这当中我特别要提到是粥，我一般会建议用到糙米粥。糙米粥跟白米粥的差异在于，糙米粥它的纤维质比较能够让我们的肠道比较顺，比较通顺。那糙米的那个糙米壳呢，基本上它也是我们肠道菌的食物，好的食物来源。它比起精致白米，它有更高的让菌虫在吸收的养分，所以在用这样的一个搭配，比起你用白米去煮成粥的效益会比较大。那第二个饮食我要跟各位介绍到是那个治疗毛囊炎的佛手银花茶。那佛手柑我相信各位耳熟能详，尤其是台湾中南部地区很多人都会在家里的院子种佛手花。那它本身就是一个像是有点像是蚊虫咬伤可以用的药，那它拿来泡茶其实还不错。你就选择新鲜的佛手叶几片就可以洗干净，然后丢到热水里面去冲泡，这样就可以了。那金银花呢，大家都知道它其实在抗疫的期间它其实扮演很重要的角色，因为它等于是中药的清热解毒药，就是中药的抗生素，天然的抗生素类似的概念。所以佛手银花茶对于毛囊炎这样比较一个热性发炎性的体质，它其实可以起到退炎症的这个效果。那第三个跟各位介绍就是现代人其实压力蛮大的，那因为我的门诊比较常接触到就是睡不好，容易紧张，胃食道逆流这一类的焦虑型的患者，所以在这里跟各位推荐到一个叫做桂花南瓜汤。南瓜其实这段时间也是一个产季，应该说台湾一年四季都有不同品种的南瓜会出现。对，那为什么选用南瓜呢？因为南瓜它里面比较含有一个色氨酸，那我们知道色氨酸其实它是血清素的前驱物，血清素多巴胺这是让我们快乐的泉源，所以当你焦虑的时候，你肯定心情比较不是那么好。所以我们选用天然的食材南瓜，当你吃进去之后，在你的身体再从色氨酸转变为血清素，增加你比较开心的一个那个荷尔蒙分泌物，你比较不会太焦虑。桂花本身它的味道也是让人觉得还蛮清香的，很舒服，所以这两个搭在一起，相信处理焦虑的情绪还是有它一定的功效。如果你喜欢早安健康影片，请帮我们订阅按赞，要记得打开小铃铛才会收到我们的最新通知哦。